每次我很狼狈的时候就 vlog 啊。好啊，可以。各位，欢迎来到今天的 vlog。今天明明是礼拜六呢，可是我又来到西门町。其实昨天我 vlog 就有提到，我今天还有一些设备要租，所以我今天还有一些设备要租，所以我还是来西门町的。然后今天下午有去找 Nico， 所以我顺便跟他借了，就你们之前说过想要看的。Canon M6 的摄影机现在就在我的手上，好不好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没有啊，没说什么。那我们现在要先去租摄影机，租完之后，Nico 说他想要买袜子，然后我想要吃饭，刚好西门町可以解决我们这众多的困难，您说是吧？没有，我还要顺便买袜子。我刚刚就说了买袜子啊，然后我要吃饭。我要吃饭，你要买袜子，然后我还要买一些补充的东西。这边是我后来发现西门町就有可以租相机、租镜头、租摄影机的地方，都在这个地方，所以我们之后都不用再像以前跑那么远到旋转木马去租啦，太好啦。结果钱包里面的钱不够付押金。好了，我们已经成功租到设备了，你看我的超级观光客。搞定了，我们走很远的路去吃饭吧。不错啊，猫肉球可以湿湿的，有点讨厌。你看猫肉球湿的很好啊，才必要呢，要的。我们接下来要吃饭哦，要吃的呢是一间我觉得还蛮好吃的牛肉面。那间牛肉面呢，只是那间牛肉面离西门捷运站有一点距离，你要走到前面的有一个国小啊、我算一下，我们真的很远哎。我就跟你讲，走很远啦。我以为走很远是一个，你不是号称走三十分钟都觉得很近的女人吗？对啊，对啊，就是在晴天的状况下，但是 OK 啦 ，OK， 因为黑熊的走很远，通常都是五分钟的距离就很远。对，那一家其实好像我记得还蛮有名的，而且蛮好吃。Nico 今天指定。真的非常难得，问他100次，他难得一次指定会说我要吃什么东西的时候，说了牛肉面。讲这样，我每次都跟你讲我想吃什么，好不好？哪有？有。举例。有吧。你有吃你喜欢吃牛肉面吗？算喜欢。哦，所以等一下好不好吃，你是可以评断出来的。屁。好，等一下就靠你了，好不好？他桌上其实附蛮多东西的，辣酱、酸菜，还有那个应该是沙茶，然后还有黑醋跟白醋，一应俱全。像我这种好吃重口的，可以加到爆炸。自己另外再处理过，就是卤过，然后放进去之后让它热一下，所以它的东西上菜会这么快，是因为肉已经处理好了，然后面煮熟，汤倒进去，面倒进去，肉放进去就好了。所以三个味道吃起来会有一点点不搭嘎，应该说不是同一个味道，但是很 match。虽然各自是各自的味道，但是就很 match。OK。
吃完之后你总评觉得如何？总评哦，还不错，不是我吃过最好吃的牛肉面，但是有中上啊，就是大概六七分的水准。有愧对它的价钱吗？没有，它的面是感觉是手感的，就是吃起来很有嚼劲，还不错，蛮喜欢。哦，可是我辣，哦，好辣哦！不要加太多辣酱啊！我不小心吃一吃，就放太多辣酱进去了，然后我到最后舌头也麻，嘴唇也麻，我根本不知道自己在吃三小。不好吃。你知道为什么我到最后？就不吃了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我只是在咀嚼一块东西，我没有在享受它的味道了。你这个放太多太夸张了，那种东西都是一点点而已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我快死掉了。我会在那个影片下面连结放上这些虾的位置在哪里，想吃的可以来考虑看看。最近呢，其实有一点想要买，就是，可能类似 Converse 啊，或者是 Vans 这一种鞋型，因为我以前都很抗拒这一种鞋子，不过自从我买了那一双防雨的雨鞋是这种鞋型之后，我觉得其实也蛮好穿，蛮好搭的。不过赶快逃离战场，是因为这个月的比较拮据一点，我怕那个稍微看了一下。然后合适合脚那个就听听，就明天的卤肉饭就变泡面了，所以还是赶快带奶狗去买泡面好了。泡面比较贵吧，卤肉饭比较便宜吧？哪有啊？这边这一家是新开的，原本这边这一边没有开这个鸡蛋仔，然后我还蛮爱吃鸡蛋仔 ，Nico 也很爱吃鸡蛋仔，所以我们决定来尝试看看这边味道吃起来如何。好吃的，但是没有鸡蛋仔。这就是刚刚买的鸡蛋仔。我们两个不是在打什么减肥吗？嗯，还行，不过没有比那个宵夜街那一家好吃，不过没关系，我觉得算好吃的。嗯，如果宵夜街那一家我给90分的话，这一家大概是也有70-80，七八十，嗯，还不错吃。还记不记得我之前跟你们讲过一级味那个巷子？那他就在这边而已。哎，我看你的密码。哦，真的吗？谢谢你。太热情了，害我吓一跳。所以 OK 吧，好吃。好，我被你的粉丝吓到了。那我回去之后呢？因为这台相机等下就还给 Nico， 我现在再借来用。我回去之后，我稍微跟你们分享一下，这一台相机用起来的感觉怎么样，好不好？我们回去再见。其实我呢，到现在还有一点点不习惯这个环形灯。因为在我看着镜头的同时，这边就有一个圈圈在发光，一个会发亮的甜甜圈。不晓得你们觉得看起来怎么样啊？你们可以留言告诉我。然后，我跟你们分享一下我今天大概用了 M6 的感想，就是我觉得它整体的质感比起 M3 是提升非常的多，而且它的画面，我从那个荧幕看起来是变更漂亮的。实际上，可能我还要进剪辑软体开始剪了之后才会知道。另外，我感受到的是它对焦的速度是很明显的有提升，跟 M3 的时候是不太，就明显感受到差异性。至于其他嘛，它的控盘啊等等的这些设定，其实就我觉得就没什么差别，因为我现在是用单眼相机，单眼相机的设置是怎么样，还是会比那个小台的摄影相机还要来得好一点点。我今天为了方便，我只直接把它装在 Nico 的 M6 上面，就是麦克风直接装在上面，我并没有像以前要用一个一致感，然后这边麦克风这边是相机，所以我荧幕是没办法上翻的。可是因为拍久了，其实我大概知道我的摄影机在拍哪里，拍哪些东西。我觉得我话还是不要说得太满好了，搞不好我进剪辑软体的时候发现我拍的完全是失焦，完全拍错地方，好不好？
好啦，那你们如果对 M6 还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就是你们可以留言告诉我，哪一天我有机会的话，我可以再测试看看，或是我就我目前所知道去回答你。那明天究竟能不能顺利的活下去，就等着看明天的 Vlog。那我们明天再见，大家拜拜。这本书比那个电影黑多了。电影黑如果是十分，大家是几分？至少12-13分。我不想看。